好的，请看我为您准备的这篇4000字左右的中文翻译稿，内容完整保留了原文的专业性、语气和呼吁行动的部分，并以流畅的中文演讲形式呈现。诸位朋友，大家好，我是杨医生，请随意就坐。今天能和大家交流，我感到非常荣幸。我不是要以一个遥不可及的权威身份来讲话，而是作为一位在健康之路上同行伙伴。我想和大家聊聊我们每个人都曾经历过的一种虽然常见却能耗尽我们精力、打乱我们生活、让我们感觉痛苦不堪的状况。我所说的就是普通感冒，以及那种似乎总在我们胸中和喉咙里安家落户的、持久不愈的、烦人的咳嗽，尤其是在季节交替之时。我们生活在一个追求及时满足的时代，我们想要解决方案，而且立刻就要。所以，当出现最初的一丝鼻塞或喉咙痒的迹象时，我们的第一反应往往是冲向药店。在此，我想常明确地指出，现代医学是一项了不起的成就。非处方的糖浆和药片自有其用武之地，并且毫无例外的，如果出现严重或持续的症状，您始终应该咨询医生。但是我今天站在这里，是想提出一个观点，在我们匆忙投向合成药物的怀抱时，我们或多或少已经遗忘了我们祖母辈的深远智慧，以及大自然所提供的那个强大而温和的武器库，它们常常就在我们自家的厨房里静静等待着。在现代药物出现之前的数千年里，人类依靠简单的家庭疗法来应对疾病。这些并非无稽之谈，尽管有些人可能会对此不屑一顾。这些是经过时间考验的温和的辅助措施，它们与您身体自身惊人的愈合机制协同工作。它们不仅仅是压制症状，它们支持您的免疫系统，提供舒适感，并帮助创造一个让病毒难以滋生的内部环境。这次演讲正是为了唤起我们对那份智慧的回忆。它是一份指南，帮助您建立自己的第一道防线，一个由简单、有效且安全的策略组成的工具包，祝您和您的家人从普通感冒和咳嗽中找到缓解和康复之路。让我们从了解我们的对手开始。普通感冒是一种病毒感染，主要影响您的上呼吸道及您的鼻子和喉咙。有超过200种不同的病毒可以引起感冒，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反复感冒。而咳嗽本身并不是一种疾病，它是一种反射，是您的身体清除气道中刺激物如粘液或感冒引起的鼻后滴漏的智能方式。因此，当我们谈论疗法时，我们实际上是在讨论2个关键目标：支持您身体对抗病毒的斗争，以及缓解引起诸多不适的症状，如咳嗽和充血。最重要的疗法，也是任何病毒性疾病康复的绝对基石，恰恰是最简单的补充水分。当您感冒时，您的身体正在超负荷工作，它会产生更多粘液，在细胞层面进行一场战斗，并且常常伴有轻微发烧，这会增加体液流失。脱水会使粘液变稠，变得粘稠，难以排出，成为细菌完美的温床。这种粘稠的粘液会阻塞您的鼻窦，导致鼻窦压力和头痛，并滴漏到您的喉咙后部，引发或加重咳嗽。那么，应该喝什么呢？纯净的白开水是您最好的朋友，请在全天持续小口饮用，不要等到感觉口渴才喝。花草茶也非常好，一杯温热的薄荷茶或洋甘菊茶可以带来难以置信的舒缓效果。但感冒期间补水的真正冠军是那不起眼的柠檬蜂蜜温水。温暖的感觉能舒缓喉咙，柠檬提供维生素 C 并有助于稀释粘液，而蜂蜜是大自然的馈赠，我们稍后会详细讨论。关键是避免饮用咖啡、含咖啡因的茶和酒精等会导致脱水的饮料，它们实际上可能加重您的病情。现在我们来谈谈咳嗽。咳嗽会让人筋疲力尽，它能剥夺您的睡眠，让您的胸部和腹部肌肉酸痛，并使喉咙变得红肿发炎。这时，一种最美味且有效的疗法就派上用场了——蜂蜜。几个世纪以来，
蜂蜜一直被用来舒缓喉咙痛和镇咳。现代科学也证实了这一点。研究表明，对于1岁以上儿童和成人，1勺蜂蜜的效果可能与某些非处方止咳药一样有效，甚至更有效。它是如何起作用的呢？蜂蜜是一种天然的保湿剂，意味着它有助于保持水分。它能覆盖在受刺激的喉咙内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减少引发咳嗽反射的刺痒感。其天然的抗菌特性也可能有助于抵御继发感染。简单的1茶匙原生态本地蜂蜜，直接服用，可以提供数小时的缓解。您可以把它搅拌在柠檬温水中，或者调入像洋甘菊这样温和的花草茶里。请切记，切勿给1岁以下的婴儿喂食蜂蜜，因为有引发婴儿肉毒中毒的风险。蜂蜜针对的是喉咙，但我们也必须解决许多咳嗽的根源——胸部和鼻窦的充血。对此，我们要求助于蒸汽吸入法。吸入温暖潮湿的空气是缓解鼻塞和胸部发紧最快的方法之一。湿气有助于稀释粘稠顽固的粘液，使其更容易咳出或擤出。最简单的方法是俯身在一盆热水上方，用一条毛巾盖住头部，形成一个帐篷，然后深呼吸5到10分钟。但我们可以提升这个简单疗法的效果。添加几滴特定的精油，可以将蒸汽吸入转变为强大的减充血和抗菌治疗。桉树油是这里的明星，其活性成分桉油精是一种天然的减充血剂，它通过分解粘液来发挥作用，同时还具有抗菌特性。薄荷油及其活性成分薄荷醇能产生一种清凉感，有助于打开堵塞的气道。一句提醒，精油效力很强，务必只使用几滴，并且在吸入过程中小心闭上眼睛。如果您有哮喘或皮肤敏感，请谨慎使用。还有一个更简单、完全安全的替代方法，即洗一个长时间的热水淋浴。淋浴产生的蒸汽有助于缓解充血，而热水可以缓解感冒时常伴随的身体疼痛。说到缓解疼痛和增强免疫系统，我们必须向或许是世界上最著名的感冒疗法致敬——鸡汤。这不仅仅是一个安慰人的传说，一碗热鸡汤能让您感觉更好，背后是有科学依据的。首先，热汤有助于补水和舒缓喉咙。其次，汤的热气有助于清理鼻腔。但神奇之处更深。研究表明，鸡汤可能含有具有轻微抗炎作用的物质，能够抑制中性粒细胞的运动，而这种白细胞正是导致感冒相关炎症的原因之一。汤中的蔬菜、胡萝卜、芹菜、洋葱提供了多种维生素、矿物质和抗氧化剂。鸡肉本身提供蛋白质，这是构建免疫细胞所必须的。而也许最重要的是，它营养丰富，易于消化，并能提供一种深刻的舒适感和被关怀感，这本身就是一剂良药。现在让我们关注一种对疼痛、发痒的喉咙特别有效的疗法——盐水漱口。这是最简单不过的方法，却异常有效。将半茶匙盐混入1杯温水中，用此溶液漱口30秒，然后吐出。其原理基于渗透作用。盐水的盐浓度高于您喉咙发炎组织中的液体浓度，这会将多余的组织液吸出，减轻导致疼痛的肿胀和炎症。它还有助于冲走刺激物并稀释粘液。这是一种温和、安全且非常有效的方法，每天可进行数次，以暂时缓解症状。谈到免疫支持，我们不能不讨论某些香料和根茎的力量。先从姜开始。姜是个 powerhouse， 几千年来，它在各种医学传统中因其抗炎和抗氧化特性而被使用。对于感冒和咳嗽，姜非常出色。它有助于舒缓喉咙痛，抑制咳嗽反射，并且具有温补特性。如果您感觉发冷，会有帮助。您可以通过在热水中浸泡几片新鲜姜片几分钟来制作简单的姜茶。加入1茶匙蜂蜜和1点柠檬汁，您就得到了一剂强效的疗愈甘露。然后是大蒜。大蒜含有一种叫做大蒜素的化合物，具有强大的抗菌特性。
虽然它可能无法预防病毒性感冒，但在生病时将大蒜纳入饮食，可以为免疫系统提供助力。获取大蒜素的最佳方式是压碎或切碎新鲜大蒜，在使用前静置几分钟。您可以把它加入您的鸡汤中，或者对于勇敢者，可以吞下一小半压碎的大蒜，并用一勺蜂蜜使其更易入口。我们还不能忘记姜黄。这种鲜黄色的香料是印度菜的主料，含有姜黄素，这是一种具有强效抗炎和抗氧化作用的化合物。一杯温牛奶或像杏仁奶这样的无乳替代品，加入1茶匙姜黄搅拌，通常被称为黄金奶，是一种传统的疗法，用于舒缓炎症、缓解咳嗽和促进安睡。康复的另一个关键方面是我们忙碌生活中常常忽视的休息。当您生病时，您的身体正在向您发出一个明确而紧急的信号：慢下来。硬扛着感冒继续工作，并且得不到充足的睡眠，是您能做的最糟糕的事情之一。它会延长病程，增加并发症的风险。睡眠是身体进行最密集修复工作的时候。您的免疫系统会释放称为细胞因子的蛋白质，这些蛋白质对于对抗感染和炎症至关重要。允许自己休息，您并不是在偷懒，您是在积极参与自身的愈合过程。创造一个舒适的休息环境，保持房间凉爽通风。晚上多用一个枕头垫高头部，这可以显著减少鼻后滴漏，缓解夜间咳嗽。您所处环境的湿度也很重要，尤其是在冬季室内供暖系统使空气变得干燥的时候。干燥的空气会加剧喉咙痛，并使咳嗽更持久。晚上在卧室使用冷雾加湿器，可以为空气增加水分，舒缓您的气道，帮助您更舒适的入睡。如果您没有加湿器，只需在热源附近放一碗水，或者在充满蒸汽的浴室里待一会儿，也会有所帮助。最后，我们来谈谈吃什么。当您感冒时，食欲可能会减退，这是一种自然反应，您的身体正将能量导向对抗感染，而不是消化一顿大餐。倾听您的身体，专注于易于消化、有营养的食物。肉汤、汤羹、蒸蔬菜和水果是理想的选择。避免含糖食物和加工食品，因为糖分会暂时抑制帮助对抗感染的白细胞活性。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如橙子、猕猴桃、甜椒和浆果，可以提供支持，但对于已经开始的感冒，大剂量服用补充剂不太可能缩短病程。从天然食物中获取营养是更好的选择。现在有一点至关重要，需要特别强调。虽然这些家庭疗法温和且具有支持作用，但它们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建议。您必须能够识别何时应该去看医生。如果您的症状严重，如果高烧持续超过2-3天，如果您出现呼吸短促、胸痛或者咳嗽持续超过3周，请务必立即就医。这些可能是更严重疾病的征兆，例如流感、支气管炎或肺炎。此处讨论的疗法是针对普通感冒和轻微咳嗽的。您的健康至关重要。那么，朋友们，我们学到了什么？我们重新发现了一个药房，它不在商店里，而在我们自己的家中。我们了解到，一勺蜂蜜、一杯姜茶、一碗蒸汽、一碗热汤，以及真正休息的勇气，并非简单的过时观念，它们是强大的自我关怀行为。是尊重我们身体与生俱来的智慧，并用大自然提供的温和而有效的工具来支持他们的方式。这份知识不应被保密，它是一种健康的遗产，我们必须传承下去。在一个常常让人觉得复杂和压倒性的世界里，深知我们对自己的幸福拥有主动权，能够在疾病来袭时采取简单、即刻的措施来安慰自己和所爱之人，这其中蕴含着深刻的慰藉。这就是今天我请求大家帮助的原因。如果您觉得这些信息有价值，如果您相信这些简单易行的家庭疗法知识能够帮助一位朋友、一位家人、一位邻居，那么请分享这份信息，在邻里间聊聊它，给一位身体不适的亲人发条短信。
在您的社交媒体频道上分享这次演讲。让我们开启一场对话，讨论回归这些简单而强大的实践。让我们建立一个重视主动、自然健康的社群。您对传播此类明智健康信息的频道和页面的订阅，您的点赞，以及最重要的，您的分享，正是让这些关键知识得以传播的途径。他们能将一次单一的演讲转变为一场迈向更广泛福祉的运动。感谢您的时间，感谢您的开放态度，也感谢您对自身和周围人健康的承诺。请照顾好自己，也请彼此关照。